Oh.
有这么说，就是没有就比较又来，他又来一个菜鸡坐我旁边啊。那个是就没有，就瑞哥要直接上嘛，你要等着，然后你对对对，你都已经变成双打了。我不在上。再试几分钟，你就你看你就这样子问一下，然后心里面又在想，你们赢了就是因为没遇到我。你们这样子他跟我说，如果我抱着你上去，哎，我觉得我不行。